下午好，我开始做饭了。这2天一直在搬家，搬了2天了还没搬完呢。然后也没买菜，这2天都没买菜，就对付吃了。然后冰箱里头现有啥就吃啥了，划拉划拉。今天做点煲仔饭吧，因为实在是没啥菜可吃了。我先切，用不了这些，切3根大肠，再放起来2根，这2根留着炒菜吃。这个腊肠是28肥瘦的，无论是炒着吃还是做煲仔饭都好吃。今天2个孩子开运动会，所以放学都早，都已经回来了，我得赶紧做了。米饭是提前焖好的，现在往里打2个鸡蛋。这个是今年的新大米，新米下来了就好吃了。再放这焖一会儿。冰箱里找了2块牛排，切点炒洋葱。刚才洗了一下，所以这水有点大。这2天搬家可把楼里给累坏了。我们昨天是找了搬家公司，然后没搬完，就是没有那些箱子装，然后一车也没拉下，把大件都拉回来了，然后剩了一些个小件，今天又拉了，告诉我还得有3箱子没装完呢，明天还得接着倒，太累了。红椒和洋葱一起炒牛肉。炒了2个土豆，再炒点萝卜丝儿，熬一个萝卜丝儿汤，就这样2样一起熬汤喝。这些够了。还有2个蔫巴不像样的白菜心，炒了吧，把它切吧切吧炒着吃。切完的白菜搁水泡一会儿，泡完了之后它就支棱了，看起来就能新鲜点。行，泡了。家里也没有葱了，切点姜和蒜炸个锅吧。对付吃一顿了，真的是2天不买菜，家里就啥都快没有了。打算完今天这顿，明天不买就不行了，不买就揭不开锅了。行了，都切不完了，开始炒了。先把萝卜汤熬上，锅里放点油，放姜和蒜，一点十三香。这个水就是照亮的搁，能喝多少就加多少。好吧，搁这煮着。先给大豆盛出来1碗，不放虾皮的，因为他不吃虾皮。剩下的我往里放点虾皮，放完虾皮会更鲜了。小虾皮往里放一点，要是有香菜再撒点香菜，我们家没有了，所以就不撒了，就这样。切2个咸鸭蛋，我不知道我能不能剁好啊！哎呦，完了，剁偏了，真的有点不太敢剁。完了，漏油了，不剁了，看油都淌出来了，油都淌出来，就这样吃吧，不剁了。哎，这好像，哎，这个对了，可以，剁偏了。好了，2个咸鸭蛋，煲仔饭也好了。我这个是现成的煲仔饭的酱油，往上淋一点。这里边是加虾皮的，我给他留的是没加虾皮。啊，我还想说呢，我说，哎，孩子不吃虾皮，你加火。我推给他留的。你知道中午我吃了多少面条吗？不剩面食吗？为啥？你上楼看看你就知道干啥活。一会儿吃完之后，然后咱们去收拾收拾。把网装上。没有呢，还没签过呢，网没签过呢。签个好点儿的，这边网太大了。那把你大姐累的。明天一天能完事儿不？我今天就应该整完是吧？你看完吧，咱